一天拿下台湾，第二天排队去办新的身份证，这就是对台湾的民众最好的结果。其实现在很多台湾人有一个非常致命的认知误区，大家看看台湾的那些新闻，绿营的那些所谓的专业人士发言也好，台湾街头的普通老百姓的采访也罢，他们很多人表达出的一个意思就是，他们要聚统，他们知道靠自己的武力是挡不住大陆解放军的，所以他们话里话外表达出的意思就是指望美国和日本的介入。他们以为大陆动手的时候，他们的军队只要能短暂的撑住，撑到美国和日本的介入，他们就有了对抗解放军武统的希望，对吧？大家看看多少台湾人都是这样想的。其实啊，这个想法是完完全全非常错误的，大错特错，因为他们没有搞清楚一个最底层的逻辑，那就是最希望武统的不是共产党和解放军，不是中国的政府，而是中国最广大的民众。台湾问题对于中国大陆来说是必将统一的，只是如何统一、怎么统一的区别。对于绝大多数的大陆民众来说，怎么统一根本就不重要。我说直接一点，台湾回来的时候能不能保持原状，大陆人民现在根本就不在乎了，只是中国的政府在全面考虑一些问题，尽量想把这个影响做到最小化。台湾的那个谁来着，他不是说得很清楚吗？举个比方啊，大陆现在90%的往上看的舆论就是要武力统一台湾，只有10%不赞成，那10%叫中国共产党，所以你去反共反的没道理，因为他是最鸽的鸽派，这是很奇妙的一个现象啊。对，他说的这个就很关键啊，台湾人真的要仔细想想，以中国大陆现在的民意和对台湾回归的决心，酝酿了那么多年，准备了那么多年，一旦开启收复的进程，整个大陆所有的中国人都会时刻关注中国政府和解放军的表现。如果牵扯到物资、经济紧张之类的，大家想想会有多少民间的物资支持涌现出来，到时候真的就是要钱给钱，要物给物，要人上人。这种情况下会让中国的政府和军方没有任何后退的余地。在这样的民意和大背景、大环境下，如果美国和日本介入了，台湾人你们真的要想想情况会变成什么样子。也就是说，这个时候就别说是美日两国，就算是整个北约、俄罗斯，他们都下场站在台湾那边，解放军也一定会不死不休的冲锋、冲锋再冲锋，一直到完成收复。全国人民更是会不惜一切的支持解放军完成对台湾的军事行动，不惜一切代价，哪怕把台湾打成上甘岭，把台湾的海拔削掉2米，这片土地也一定要回到中国。明白了吗？到那个时候，介入的力量越强大，战争只会进行的越惨烈，因为解放军不会停，这次统一的进程不会存在任何的搁置、争议、暂停、谈判，没有这些任何可能性。美日军力的介入只会让这场战争的强度和烈度无限度的增加，只会减少我们到时候对台湾这片土地和台湾人民的心理负担，让我们更放得开手脚打而已。所以对于台湾的普通老百姓来说，最好的结果就是解放军速战速决，只摧毁台湾的雷达和军事设施，空袭消灭顽固的那些台湾分子，使台湾失去反抗能力。大陆接着对台湾进行军管，然后台湾逐步恢复正常的生活节奏。咱们开玩笑的时候说的那些梗，真的不一定是开玩笑。一天拿下台湾，第二天排队去办新的身份证，这就是对台湾的民众最好的结果。如果真的变成了顽强抵抗，拖来了美日的介入，给解放军造成了伤亡，那就真的是给我们解开了枷锁，卸掉了心理负担。到那个时候，不只是军用设施了，民用设施也别想跑，围岛断物资，这都是最轻的。海拔真的消掉几米不是没可能。台湾民众们真的要多想想未来和现状。随着中国综合国力的日益增强，随着中国民间的善意被逐步消耗，台湾已经错失了一些很好的机会。20年前放低姿态，那个时候真的是能上桌好好谈一谈的，起码谈出个香港的模式不是没有可能。19年乱港事件以后，台湾就不可能变成第二个香港了。以如今中国的实力，也不会允许再出现第二个香港。但是台湾现在回来，起码还能融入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发展进程。再拖下去，再看不清局势，未来可就真的不好说了。